80。嗯。快递。以前包邮不？以前发按摩125。哦，是100个吗？200多。那按摩便宜点啊。单独1箱。你干嘛要买这个单独1箱？买2个。买200吗？之前那些都发完了吗？好。没有，你不是买的100吗？那你要买多少？我这次说要买100。还是买100不完了？帮我多一下。是哦，理解你什么意思？为什么多一下？100啊。200的话是10箱。100就5箱嘛，5箱80块。5箱80。嗯。那得10箱。那就买200，然后发100。嗯。它价格上比之前优惠了1块。200你干嘛？200你要发什么？发多少？有什么要发？我提醒你要汇报。再退转再按。关掉屏幕，退出屏幕，退出。不是退出，按中间那个键，退出 APP。啊对。5箱80，然后再按一个门铃。按不用进来。进。按门铃。你这个。